由南投县议会副议长潘义全以及仁爱乡警友会共同发起，邀请了爱心义厨团前往仁爱乡都打国小举办义煮活动。而说起这个义厨团，成员来头可不小哦，不是知名的餐厅主厨，就是有金牌加持。而这天呢，他们直接在学校大展厨艺，供都打国小以及部落的长辈来享用，让这偏乡部落学童跟老人可以享受一顿难得的高档料理美食。哇，炸的那么紧啊！他炸的那么紧啊！你啊，你啊，老公寓啊！多位知名主厨一大早就在学校厨房内忙里忙外，为的就是帮孩子们准备一顿丰富高档的餐厅级料理。这边要水果点心哦，好乖，来吃鱼吃面好不好？到了用餐时间，小朋友排队依序取餐，随后开始大快朵颐。不仅小朋友们，主办单位也邀请部落长辈一起享用。有没有比平常的营养午餐菜好吃？好吃，因为口味很好，跟平常的不一样。哪里不一样？就是有时候放假的时候是在家里吃泡面吧，还是吃水饺之类的。我们从来没有这样子煮过。啊，你自己平常有没有吃这么好？没有，那今天吃到你们他们准备那么好吃的东西啊。我们就是想要把我们的美食呢把它传遍出来嘛，所以说我们就把爱传承下去，来到这个偏乡地区呢做美食给大家吃这样子。小朋友用传统的赛德克木鼓表达对社会爱心关怀的感谢之意。南投县议会副议长潘义全与仁爱乡警友会共同发起，邀请爱心义厨团来到偏远的都达国小，以义煮方式表达对偏乡居民及孩童的关怀心意。我们想为仁爱这一块宝地做爱心，那我们今天做义厨，下次我们会做义检，关怀老人，关怀儿童，为地方尽一份心。阿妈也照着讲啊，咱这个活动吼来抛砖引玉呢，啊个呼吁较侪咱吼啊，想要来做咱公益这一挂团体呢，会当来咱仁爱乡的吼啊一挂这偏乡的所在呢。这次爱心关怀活动，到场的赞助单位、志工人数远比参加的学童及部落长辈多，动员的力量及满满的爱心，更让学童及部落居民一点都不觉得孤单。谢谢。记者王昭胜南投县采访报道。